锵锵三人行，今天还是查建英老师和老革命家王猛同志和窦老师王老师啊，我跟你说，我们这个导演今天啊就准备了一首歌，是他说呀现场要放给你听一听，听了之后保证让你老泪纵横。好，咱们导演给放一下，听听。人总是要死的，但死的意义又不同，别给我下手。我喜欢剪刀，刺激。你不反共吗？我不反任何政治。吃你家的中国共产党。你没有信仰。我信仰生存主义。与共产党一生哎呦，怎么样，老雷？没这就是您熟吗？是是，他这个作曲啊，他这个潜伏电视连续这个曲来自于苏联的这个歌曲啊。对对，我早听出来了啊！您唱我早听出来。那当年唱过吗？我没有，没有。这个歌这是二战的歌曲啊，这是包所谓卫国战争的歌曲。我还是因为王老师给我提。然后我就熬了多少个通宵啊，看了这个潜伏、哎、真好看，是吗？我就看来我得补这个。他是那个导演不错，姜伟。他同样的题材啊有好多电视剧，因为这个戏剧性强啊，什么国民党特务、共产党的谍报人员、什么保密局的枪声多了，但是有相当一部分呢有点像那个电脑上的脑残体。脑残体我心里想，就这么当特务，这不是脑残的人才这么当特务吗？怎么了？然后又过，不是，他有的就太可笑啊。但是千福不啊，千福呢，一个是导演好，一个是演员好，对。再有一个，他这个故事啊，有一种言外之意。就拿千福这两个字来说吧，是不是？这个主角吧，他一上来身份是国民党的军统的特务。他自己思想转变了，变成左翼了，甚至于追求共产主义，追求共产党，他就等着上解放区过这个光明幸福的生活了。这时候领导告诉他，我给你的任务是继续潜伏。然后最让人哭笑不得的是，这儿快解放了，然后但是呢，他那个军统的那时候叫保密局了，把他给劫持了，给他劫持到台湾去了。那然后呢，我党的领导呢就告诉他，你既然到台湾去，你就继续到台湾再继续潜伏。哎呦，我说这些人一辈子潜伏啊。哎呦，但是可能真有这样的人呢。可能有。对，肯定就是就跟那面具戴上，最后化成他脸了一样，长那儿了，长成他不知道自己的脸了。是啊，而且你知道，就是这跟这个潜伏假夫妻弄假成真，成真了，这生了孩子，到最后真夫妻离开了以后变成了对陌路了，老婆孩子这个留在了大陆，他跑的带到台湾去。然后带到台湾，这个结尾非常有意思，是又给他安排了一个假老婆，但是他一看这个假老婆呢，是当年有点暧昧的一个女人，这到这儿戛然而止。所以你知道为什么我现在还聊呢？现在网上啊聊的没完了，就大家就说啊要拍续集结局，但我挺喜欢这个导演的态度，这姜伟他就说，我不拍这个续集，他就说这个中国人习惯大团圆。他说但是就我也觉得这个结尾啊很是意味深长，很有意思。但是你知道吗，王老师，你听听网上出来好多呀，好多给他设计的结尾，设计的结尾。你比如说，就是说您，我跟您说，您就能明白，他到了台湾，然后呢突然出现一个情节，说李涯没死。当时给从楼上，李涯是他们，也是他们保密局一个特务，我讲我这没看过，摔楼底下没死，给送到了台湾，所以这是余则成的一块心病啊。于是余则成潜入特护病房，一定要杀了这个李涯。但是就在这个时候，李涯醒过来了。可是余则成正要动手的时候，李涯说：“这是哪里？你是谁？”原来啊，李涯失忆了，就是他记不住了，记不住这就不用杀了吗？不用杀了，我给你念念，这好玩，就是不活过来的李涯失忆了。
那么台湾当局觉得李涯是有功之臣，就安排他呀去读书求学。他的博士学位还获得了这个博士论文，获得了全美最佳博士论文奖，引起了蒋经国的重视。1972年，蒋经国让他当政务委员，从此投身政界。1981年12月，他出任台湾省主席。1984年，蒋经国又提升他为副总统，刻意培植他做接班人。1988年1月13号，蒋经国逝世，李涯当天继任总统。李涯在求学的时候给自己取名登辉，取登峰造极、铸就辉煌之意。我天！余则成呢？随着时间流逝，余则成啊，这个时局变动，递交了辞呈，离开了保密局，隐姓埋名，取光耀中华之意，改名叫光中。他什么都不想了，余光中啊，我开始作诗，心中只有思念，对左蓝的思念，对晚秋的思念，更多的是对翠萍的思念，就是他那个老老婆，什么老老婆，就本来老婆。然后1971年，20多年没有回过大陆的余则成，思乡情切，在旧居内赋诗一首，写完后热泪盈眶，沉吟良久，打开发报机给大陆发了一封密电，5123-2137-3329等等等等。译电员一字一字把这封很长的密电译了出来，他看到了一封前所未有的密电，他流着热泪，哽咽的深情的读着：小时候，乡愁是一枚小小的邮票，我在这头，母亲在那头。余光中，余光中的诗，这网友还给他补编的。嗯，你刚才这个还倒是给我一个启发，就是现在的这个网络呀，它提供了一个就是这个网民们的自娱自乐的机会。哎，真是自娱自乐。哎，你说你搞博客固然很好玩，嗯，这么搞不更好玩吗？哎，我就想，如果这是我编的话，我很得意呀，有很多人传来传去，大家说你这不是挺好玩吗？鼓励创作。哎，不一定非得编拍电视剧嘛，你不拍，另外一个这天知道，比如这位导演他不拍，因为这里还有知识产权什么问题，嗯，回头过20年，他这知识产权他失效了。是吧？出来一位，另外一位小导演，是不是？90后，嗯，是不是？这90后，他说我要拍，那也说不定从这里头又找出一个来，就能拍成了。哎，这自娱自乐是好事，那而且有变得他能够参与了。你要没有这网络，人家拍电视剧就拍电视剧，你看电视剧你就傻看呗。嗯，你爱看你也得看，你不爱看不爱看你关机，你没有别的选择。现在你能参与，所以它叫公民媒体嘛，是有道理，就是说人人都可以参加，它不是一个就是说被宣布，然后被只能是被主导什么等等，所有人都在上面发表啊。但是现在也有人提到另一个问题，就是所有人都能参加了吧？每个人都上台了，就没有观众了。都是演员，就是他们现在讲啊，就是我观众，你现在不是咱们仨现在都是观众吗？咱们那儿都看，又念又看，你这还把它打印出来，还在这儿宣读一次，咱们多少观众啊？他这个说法或者你引的这种说法，就是说人都上来没观众了，他还是有一种传统的想象的。什么叫观众呢？就是说几个人在上边。对了，大多数人都是观众在看，他不习惯于就是说，其实有很多很多演员，很多很多小众轮流、轮流演出，轮流做，轮流观看，哎，这是可以。就你方唱罢我登场，哎，反认他乡是故乡，最后就。但是是有人说呀，说现在这个搞电影的、搞音乐的、搞文学的，将来都前途堪虞了，因为谁都在搞，谁都在网上可以做电影、做音乐，都在写。这个从各种极端的观点都可以得出这种极端的结论。嗯，对，你比如说，你像在你这个说法啊，这种人人参与啊，这和当年大跃进的时候的一些极端革命的说法是一样的。嗯，而且还有重要的人物写了文章，就是将来中国的农民是不是？比如中国假设说有6亿农民，起码2亿是李白。是不是、啊、另外2亿是华罗庚，另外2亿是这个是曹雪芹，他真是有这种说法。那个时候是全国人民展开过写诗的运动啊，我记得要求每一个村一个月要出10000首诗什么的。是啊，是啊，我当时在农村里劳动啊，我也有任务啊，就是每天要去记录农民写的诗。有一位，我就在北京市啊门头沟区，嗯，是吧？这个斋堂公社，
军饷乡，嗯，桑榆大队，在这个桑榆村，在这桑榆村呢有一放羊的，就是我就说你得写诗啊，还不光我还有别人呢，你得写诗。他说我怎么写呢？我说你啊，你想个词儿吧。他说我放一群羊，哎呦，把我给激动的呀！这我放一群羊，这诗来了呀！就是，是我赶紧写上我放一群羊。他第八个字再也出不来了，出不来了。后来就是我们就启发呀，当时我们有个工作吧，嗯，就等我们帮着他出词儿，嗯，哎，比如我放一群羊是长得肥又壮，哎，他说对，长得肥又壮。最后我们交上去了，是不是又交上去了？这个，所以这都是啊，这个把事情往极端了说，嗯，像五八年那时候呢，是从说由于大跃进，中国人民一下子积极性都解放出来了，就变成了人人都是李白了，是吧？不但人人是李白，当时还想过。是人人都当这个博尔德呢，就是博尔德谁啊？不是博尔特，就是飞人呢。飞人呢？啊！当时曾经说过，说中国说要组织全国，组织若干个跑得最快的人，天天跑，看能不能跑成世界冠军。您说这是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五八年。58年那不是那大跃进吗？不是中国一起跑吗？所以这个现在回过头来说，哎，说现在网络发达了。是吧？将来这个文艺家什么都失业了，你得了吧，是不是？不是，但是这种就是说，哎呀，这个哀叹文学要衰亡了，小说要没有了，嗯，真是隔五年就有一场大讨论，就有一批忧心忡忡的人会出来做这个文章。这个我就最奇怪呀，这哪儿都有文学怎么能衰亡呢？是不是啊？只要这人说话写字儿，这文学就衰亡不了。嗯，你就是你长篇小说你不读了，嗯，是吧？您在。如果您有点花手，是不是？您给您那个朋友、那个伴侣写信的时候，遇到这种事儿，您可得稍微文学一点。您不可，您不可能，你起码至少对泡妞，起码你比如你说一句“我多么想念你”，这已经有点文学的味道了。手机短信里很多这种，很多这种词儿啊。《锵锵三人行》广告之后见。咱还是说这潜伏，就我跟你讲，你没看，你可以看看这个潜伏。我所以接不上话，因为什么呢？大家伙现在聊的，你这就说这个潜伏对人呢有多方面的联想和启发。比方说，像他刚才讲这个潜伏里边有深意，还有的人呢联系到办公室政，很多人讲，你比如有些人就讲这个，因为他能成功的潜伏多年呢，这里边全是搞人际关系啊，你明白吗？在你知道说的有些啊挺有意思的。比如说啊，这就像有些人讲的，你说的每句话老板都会知道，所以你要好好想想该说什么不该说什么，别奢望你私下说的话老板就听不到，老板能知道一切，这是真理。就像余则成给左蓝写信，自以为夹在书里没人知道，实际上他落下的每个文字每句话都有人注意，在职场上完全相同，只要你不是一个人自言自语，就得担心谈话对象把话传出去。经验告诉我们，每一句对公司的评论，最后都会传到老板耳朵里。哎呦，说的非常对。所以我跟我们老板拍马屁，我的绝招是什么？你不要直接跟他说，你放心，你到处说他的好话。对，你跟别人跟王老师说，他总有一天碰。这样他听到他瘦落呀，你这他觉得是真的，你明白吗？我私下里说，这再往前推，就是你连做梦的时候都得说你老板的好话，真说明这潜伏啊。嗯，也我还有人听，我还听人这么开玩笑的，嗯，说这谁谁谁啊，不光在职场潜伏，回他们家也得潜伏。嗯，为什么呢？他在外头那些花花事儿，既不能跟老婆说，也不能和孩子说，所以回去他继续潜伏。我说我一听这个也够瘆的慌的。没错，潜伏一辈子，您得那是是啊，您得一天24小时潜伏。现在不还有人新解什么成语吗？叫夫唱妇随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老公去夜总会唱歌，老婆会在后边尾随跟踪。心结。但是咱们从咱们从另一面说啊，因为我呀还有这个地下工作的经验啊。当然啊，我是地下党，受供是，我是地下党。您说就解放前夕啊，是解放前。我就说这个啊，这个潜伏呢，它这个就是电视剧，
您要真认真了那是不行的，因为地下工作呢它起码啊这三部分是不能互相掺和的。哪三部分？一个是群众工作，我们的目的就是发动群众，是说比如说反蒋反日反什么反什么，你这个是这是群众工作。搞群众工作的人不去搞情报，你搞情报你很容易，你搞群众工作的人必须要你的形象是什么呢，就是你什么背景都没有，你就是出于个人的正义，你对这个有批评，对那个不满意，你鼓动大家去上街去和这个国民政府或者和谁去作对，这是群众工作。再一部分就是您说的情报工作，情报工作的人他永远不会说一句进步的话，说过一句革命的话。如果搞情报工作的人在说革命的话，他等于不打自招，自首了。哎，说是等于自首，没错，那这等于自首。说鄙人可是是吧？可是中国共产党派的。第三是那搞行动的，搞行动的，比如说真是有那个。那个在我党的城市工作里头占的比例相当的小，越到后来越小。就是说，我要什么炸这个桥啊，甚至我要除掉这个人，锄奸啊，锄奸，锄奸呢？这个在那个就是十年内战的出来多一点。嗯，可是他这个潜伏电视剧里头，他搞着搞着情报，突然还要把谁灭掉？搞着搞着情报，他还要干掉一个，这个不行的，这是绝对不行啊、哦！但是没关系，这是电视剧，嗯，所以电视剧呢，大家也可以啊，个人出个人的主意，各种馊主意，各种高明的主意，或者各种笑话，然后这里头又有就所谓戏仿，嗯，又有解构，是吧？又有这个，甚至也有恶搞。对，是吧？你比如说，把那个谁谁李阳说最后变成了李登辉了，那这属于恶搞的，这是不是电视剧里边？这当然不也能是吗？是你看的就是我知，就像王猛他因为有这个经验，他能看出来这什么地方已经不是写实了，已经走偏了。你能看出来吗？就你看潜伏、哎、你觉得都特别对，我就看不出来。我就跟你说他这个东西啊，我甚至觉得呢，我看出点越狱的意思。就中国的电视剧啊、嗯、过往是那种感情节奏慢的咱看得多，我也能看得哭、嗯、但是这个我总觉得他是你像越狱那个，就感觉三分钟一个悬念，五分钟一个转折，他这个节奏啊会让你一直你得看，他老是给你、变化了，他死没死，对吧？他怎么办？我这个潜伏它有一个好处，我老是从演出上说，就是这些演员说话呀，他不拿腔拿调，哎，而有一部分这一类的电视剧或者是其他的电视剧啊，他像朗诵，对，朗诵，有点像那个就是那个侯宝林学的那个。老的话剧腔、我不能高去呀，什么都是这么说话，他不像人说话，简单的就不说人话。哎，那可是这个孙红雷呀、啊，包括那个姚晨呢、啊，你看我连他们这演员的名字我都记住了。哎呦，这真喜欢！我还算小粉丝了。哎，他们说话呢，让你觉得像在那说话。不像朗诵，我就怕您、朗诵就归朗诵，是不是？你京剧道白就是京剧道白。你要锵锵三人营要出来一个爱朗诵的人呢，你我跟你说，就你这主持你再有本事、你也没辙了，我只能陪着他一块朗诵。我这里边唯一一句朗诵就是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会接劲。但是说真的啊，我最近凤凰拍了一个那个就是那个淮海战役的这个纪录片，很好，其中有一集专门讲情报工作，我看了之后很感慨啊。就当年你知道这个国民党为什么就是失败啊，我的天，你就等于我一到最后我就看明白了，国民党国防部的作战厅厅长郭汝瑰，淮海战役的这个作战国民党方面的作战部署是他制定的，可他就是中共地下党员。你说这个，他说他制定完前脚制定完计划开完会，后脚他就把这给董必武了，你说这你仗怎么打？包括这个几个前线起义的，那几个起义的都是当年的共产党啊。身重力，你说这个您是从情报上看啊，类似的故事多了。比如说北京，当时叫北平，是吧？北平的最高的国民党的将军，而且他很能打仗，就是华北超总的司令傅作义啊。但是傅作义的女儿叫傅冬梅，
是吧？这不对，傅东菊。傅东菊。梅兰竹菊。梅兰竹菊。傅的女儿吗？傅东菊。傅东菊。傅东菊是地下党员。傅作义每天的情绪的状况，这个电影里都演了。是是是。哎，他给这个，而且那个地下党在北京的是佘地清。这都是我认识的人，佘地清担任过北京市委的，管过组织部啊，管过什么这些。当时您不也是北平的地下党吗？是啊，当然。您所以这个佘地清啊，我是做群众工作，所以我刚才讲，我没有那个，我也没有去搞过情报，也没出过监、他这个傅东菊每天去报，然后蒋先生的最机要的秘书是陈布雷。陈布雷的女儿呢是陈莲，陈莲是地下党，而且那个陈莲在北京结婚，和袁永熙先生结婚的时候搞了最大规模的宴会，那个最大规模的宴会呢是在地下党的领安排之下搞的，但是来的都是国民党的上层。那么这个原因是什么呢？对，我表面上看说共产党的情报工作太厉害了，没，这个是无法否认的事，人心。我就要问到这儿，对了，因为有一说就是人心，国民党的这个情报工作最大的头子戴笠太早就飞机失事死了嘛。对了，如果他不死，有一拼，甚至有人说，也许这江山就不是他。这是但是我觉得，对，我就是可能最后人心。你不管你对你个人，你可以对共产党有这样那样的批评或者意见，但是共产党掌握。接下来为您播出《走向2010》。而且这个呢，不光是中国的事情。第二次世界大战以后，一度全世界这个，尤其是知识界的这个左倾的思潮，对对对，那个这个是。